大家好，我是威听。首先恭喜王子维两局直落战胜基兰。首局开局双方比分陷入拉锯九平时，王子维先得两分，以11-9进入半场。半场后王子维趁胜追击，直接打了一波10-3，以21-12拿下首局。第二局开局，王子维虽然打了一波7-1，但是基兰马上调整过来，打了一波10-2反超，以11-9进入半场。半场后王子维虽然一度以13-15落后，但是紧接着马上打了一波8-0的小高潮，以21-15拿下比赛。